今天做了一大锅烩马食，全村人都来吃，人多了还是吃饭香。大锅饭就是美，小时候的回忆，怀念青春的感觉，有同感的给个免费的双击，喜欢农村美食生活的给个免费的双击，喜欢吃烩马食的给个双击，感谢大家支持烩马食，美美美，快来我家吃饭。